珊珊，快醒醒！快醒醒！出去散散步吧！醒醒，去散步，别玩了！不去，去！不去。不让你去，你就去！快点儿！走。走吧。起来。嗯。妈。你带我去逛超市吧。哦。我要一个这个。我要冰红茶。冰红茶。哎呀，服了，还我自己。再买点这个香蕉。这个烂。把这一块拿了呗。给你的书。我就纳了闷了，跑那么远就买两瓶水，服了。我要买别的，你不舍得买呀、啊？那香蕉买了没？香蕉还是我让你买，你才买的。你想喝啥你就喝啥呗，对吧？不是你想吃啥你就吃啥，反正也是我付的。那你不情愿拿，我还敢拿吗？喝呀、啊，我给你。你现在不想喝，你明天再喝。我是你的。正准备想跟你喝。那一瓶水还留到明天，你现在喝都没事儿，又不是说买不起。太甜了，我不想要这样喝。走吧，回家吧，赶紧拧上盖回家吧。拧上。你带我去那种小卖部买点小辣条，最近吃饭都没啥胃口啊。行吧，行吧。到家了也不容易，你没看到买的辣条啊。那个辣条，这个不是辣条，就是那个牛肝子，是的，这个空空辣条，我只是五香脆皮，还有这个，还是这个。